和弟弟们去商店，居然被卡远了。姑姐，好久没来了。怎么会怎么会常来这种地儿呢？对吗？别胡说了。这次准备点几个？别瞎说八道，我们就来唱首歌。哦，这是自备帅哥呀。都是家人啊，你别说，嗨，都懂。这样不错。看了吗？进去吧，进去吧，进去吧，走吧。哎，你不能进。为什么我不能进？卡颜呗。卡颜？我卡颜？他们都能进，为什么我卡颜？说明我们几个比你帅啊！对啊。放屁！为什么他们能进，我不能进？未满18不让进。你说我未满18岁，我去没拿身份证。身份证，他能给我做证？他能给我做证？你岁数小，穿貂你别装岁数大。你岁数小，小孩儿看，小孩儿啊。這晚在街中偶遇心中的他。